张老弟的心了吗？啊，你看这是啥？这是爱的证明啊！这个发票单子有多长，就代表我对你的思念有多长啊！你看看多长，长不长？再说了，十年了，您没乘过车啊，我也没接过单呢，啊，我怕你给我差评，你投诉我呀，就因为我的忠诚，人家给我起了个外号，叫啥？叫会开车的忠犬八公。就因为给你守车，我自己的好车我都没动过。你不给钱我指定是不能走。你不给钱不走，来请走，耽误治疗，下去。我跟你说，你醒了你别跑啊，完了，这睡了十年，平白无故欠了520万外债，那我媳妇来了我怎么向她交代呀？亲爱的，亲爱的，亲爱的。哎呀，这酒蒙子咋醒了呢？不会破坏我们俩的好事吧？捆着呢。哦，你管他叫什么玩意儿？亲爱的。他俩什么关系？你猜猜。来吧，展示。我跟你拼了！你给我松开，安抚一下。真香啊！我跟你说，郭子，这事儿呢，你不能怨我。我不让你喝酒，你非喝，一喝就多，一多就晕。这次最过分了，晕了十年。十年，你都不如那代驾，人家还等我十年呢。你老公喝多了，你就应该照顾。我怎么没照顾你？我天天照顾你。我一来医院照顾你，王主任就照顾我。我一照顾你，王主任就照顾我。照顾来照顾去，我哪还有心思照顾你了？反正我想好了啊，咱家的房子我已经送给王主任了。送？为啥呀？因为他不喝酒。郭哥，多亏了你喝酒，我才能成为人生赢家，才能拥有像现在这么多，我得感谢你啊！对对对，客气，没关系，亲爱的。哎，你说那么多累了吧？嗯、快嗑点瓜子儿子。完了，爱情我是没指望了，我只有指望我的亲情，我要给我女儿相依为命。我女儿呢？爸，你可算醒了，爸。你谁呀？我，爸，怎么那么像李雪琴呢？她是你女儿？她是我女儿。哎，我能生出这么漂亮的女儿？能，我多带劲呢！我老板对我可有意思了，现在。我知道你等会儿你往那边点。我不。哎呀，咋回事啊？这是？你睡了十年，姑娘长大了认不出来正常，况且她还整容了。为啥呀？为了考上北大，所以整成了学霸。考上没？拉胯。没考上，但最后还是北大。咋回事？在北京大兴学习美容美发。我不活了。为了我你也得活下去呀、啊、爸。为了我俩你也得活下去呀、啊、果子。你看你现在醒了，正是时候，我们俩的婚礼你一起来乐呵乐呵。知道你爱喝酒，给你准备点酒，白的、啤的、红的，随便喝。你喝去吧你。爸，我陪你喝点吧。不喝。你不喝酒也行，就是你作为前夫啊，我们俩的新婚典礼，你是不是得讲两句？我讲两句，我把桌子给你揍了，我说两句。不是，我松开，我整开。我感觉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老公太受刺激了，没事没事没事，我感觉我心里有数，还差最后一步。哦，雪琴。爸。闺女。你这个女儿我认了，咱爷儿俩相依为命。爸，我有个事儿忘跟你说了。啥事儿？我现在姓王了。我妈改嫁了，我也改姓了，以后你有啥事就给我打电话哦。郭叔。郭叔。嗯，郭叔。郭叔呀，郭叔呀，郭叔。郭叔。哎哎哎。